最近天气变冷，让感冒的病号也增加了许多。有很多小朋友已经咳嗽了好几个星期，却怎么吃药也吃不好，让家长们都很担心。有小儿科医师表示，这一种咳嗽现象很有可能是过敏发作，而不是感冒所造成的。小朋友咳嗽咳不停，赶快带去看医生。可是感冒药吃了好几个星期都没有效果。近期因为天气冷，所以这一种感冒症状明显增加。但是有小儿科医师表示，小朋友咳不停，有可能不是感冒，而是过敏。大概区别上是说，你看他如果他过去那个病史的话，一般都是属于过敏性的啦。如果是有发烧，一般一定是有感冒在里面。那感冒在里面，它会又引发他那个过敏的症状出来。在过敏和感冒的症状当中，咳嗽和流鼻水是最容易被混淆的部分。简单来区分的话，可以从时间来看，如果症状超过了2个星期，就很有可能是过敏症状。那个2个礼拜以上，一般感冒不会那么久，就2个礼拜一直还在持续咳嗽，大概就不是属于那个感冒造成的，不然就是如果是感冒造成，也许是感冒以后造成气管发炎，所以让它咳得比较久。另外，医师也表示，如果家长们想预防过敏发生，从小朋友的出生开始到6个月之间，最好要喂食母奶。到6个月之后，再慢慢开始使用副食品。还有，必须要减少使用地毯、毛毯，或者是接触小猫小狗，也都可以降低过敏的发生。简介卫视曹云和坤茂台北采访报道。